黄色小鸭市府邀请交响乐团举办小鸭欢送趴，2月14号，两只黄色小鸭相会 kiss， 这一次再度相会，要甜蜜说拜拜，下午起就吸引大批游客前来送别。戴上鸭舌帽与小鸭合影，还一再变换各种不同的 pose。他们可是远从台中来的，我们坐游览车来的，我们两台车一起来看小鸭，因为今天是最后一天。头则是由小朋友吹起的小鸭哨子，小朋友其实都蛮喜欢的。要跟小鸭挥别了，游客依依不舍，带上了各式各样的小鸭商品，还有人从台北赶下来参加这场欢送趴。对，我们带那个妈妈来看小鸭。是，那怎么来的？我们开车来。黄色小鸭暌违10年重返高雄，29天累计逾870万游客到访，最后一天更是盛况空前，预计吸引游客破900万人次。从1月27号到今天，预计在今天的节目的最后会突破900万人，那渴望就是总体带来的经济效益超过140亿的观光产值。黄色小鸭大受欢迎，带动商机，包含旅宿、餐饮、市集及商圈都超有感，不舍挥别，游客们这么。期盼两只小鸭再度合体放散，漫游爱河湾，在夕阳下跟大家说拜拜。 TVBS 新闻吴宗勋高雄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